爱情的颜色，我觉得是五彩缤纷的。恋爱是粉红色，味道是巧克力。我觉得恋爱应该是紫色的。甜蜜的时候是粉色，然后忧郁的时候是蓝色。我觉得恋爱的味道吧，是五彩缤纷。应该是粉红色的吧。我觉得恋爱是透明的颜色。We favor the simple expression of the calm. 每一帧的明媚而温暖的粉意，都定格在了与青春有关的爱情里。